大法师笑道：“如此就可了。”多谢大法师爱护。李长寿先对大法师做了一个道揖，又朝着后堂之外做了一个道揖，朗声道：“弟子诚心拜谢圣人老爷庇护。”大法师不由笑眯了眼，又温声勉励了李长寿几句，随后身形就消失不见，没在此地继续看戏。好好干。大法师临走前抬手捶了李长寿的肩头一下：“有些人心在道门之外，就不必多给他留情面。”李长寿顿时明白了自家大佬的态度，郑重地点了点头，答应2声。送大法师离开之后，李长寿抬头看着房梁，也是一阵感慨。太极图的威能，自己总算也能有一缕了。我要不要把本体藏在此地？哎呀，算了，这个倒是没什么必要。这一份庇护，其珍贵在于象征意义，而非威能如何。李长寿的心底也是颇感温暖。这般人教，我为之奔波操劳，有何不值？接下来该如何应对呢？李长寿沉吟几声，在后堂中慢慢的踱步，细细的思量。那童子驾鹤北去，算那白鹤的脚程，到玉虚宫也要花费1-2个时辰。稍后燃灯大概率会借机前来，以道门前辈的身份问责李长寿为何打了他童子，落了他面皮。此事可大可小，燃灯表面上已经占据了主动。按大法师的安排，自己只需要将太极图显露出来，让燃灯知难而退。但是这并不算是最稳妥的策略。李长寿很快就理清了思路。燃灯道人是为西方教出头，借他阐教的身份前来打压自己这个道门后辈，若自己这强行顶回去，就是不给阐教面子，8成会与阐教交恶。自己完全可以用其他的算计，避免与阐教交恶，将太极图的庇护作为自己面对燃灯道人的底牌。此事，有了。李长寿停下脚步，这一具指道人立刻施展土遁，回了地下的指道人库。心神流转间，李长寿已经开启了在东海龙宫附近某处海底石缝中躲藏的一只指道人。这指道人化作海神常用的老神仙形象，施展水遁赶去了东海龙宫，一路畅通无阻。半个时辰后，李长寿又一次出现在了龙宫的欢宴上。这一次李长寿并未耽误，径直找到了黄龙真人。李长寿向前对着同桌的各位道门前辈行礼，笑道：“黄龙前辈，晚辈有一事相请。”哦，黄龙真人闻言顿时来了精神，忙道：“何事？海神道友但讲无妨。”当下李长寿当面施展传声之法，将燃灯道人派了个无礼童子之事，对黄龙真人详细的言说了一遍。黄龙真人越听眉头皱得就越深。待李长寿讲完，黄龙真人起身对同桌的众截教道友做了一个道揖，笑道：“各位道友，容贫道有事先走一步。”随之就带着满座宾客的少许疑惑，与李长寿一同离了主殿。请黄龙真人出面，算是李长寿此前能够想到的最便捷之法，如此便可以将今日之事定性为自己与燃灯道人之间的矛盾，并非是自己不给阐教面皮。教主哥哥，敖乙从一旁跑了过来，忙问：“可是有什么麻烦？”李长寿笑道：“安心就好，不过是一些小事。”敖乙顿时松了一口气，定声道：“哥哥若有用得上敖乙之处，又或是需要龙族人手助阵，务必及时告知。”善。李长寿含笑颔首，在敖乙护送之下，与黄龙真人一同出了龙宫，朝着海面飞去。待他们驾云到了海面之上，黄龙真人又问：“那童子当真是蛮横无理，径直要让道友你真身显露去玉虚宫一行？”稍后真人到了我那海神庙中，只需要看一眼刘影珠，就可知晓前因后果了。
晚辈一直不以真身在外行走，是因为此时正相助龙宫天庭与那西方为敌，若有高手偷袭晚辈，后果当真是不堪设想啊，根本就不敢答应此事。哎呀，让道友受委屈了。这位副教主，总是有些让人费解之举，此次也不知想作甚。听前辈这话，似乎这位燃灯副教主在阐教之内并无太大威望。他辈分高，贫道与各位师兄师弟都尊他一声老师或是师叔。不过是老师看在与他远古时的交情上，给了他一个副教主之职，平日里便对我们发号施令，而且有些事啊，贫道也不好多说。李长寿顿时明白了一点什么，说话之间，他们一老一青一龙一人已经是到了南赡部洲的边缘。为了抢在燃灯兴师问罪前赶过去，自然是横跨南赡部洲最为迅速。正当他们飞出东海边界，背后突然传来了一句熟悉的嗓音，飘来了一缕熟悉的道韵。哟，也是巧了，怎的在这儿遇到了？黄龙真人连忙停下白云，李长寿扭头看去，却见一位身穿金色锁子甲、面容威风堂堂的中年道者驾云而来，正是此前与大法师一同在龙宫看戏的赵大爷赵公明。若非赵大爷身周还缠绕着乾坤遁术的道韵，李长寿就真信了跟赵大爷是凑巧遇到的，而非赵大爷急追而来。啊，拜见公明前辈。老弟，你又忘了拜见公明老哥。哎呀，善，看你们行色匆匆，可是有什么乐子？哎呀，何不带老哥一程啊？这果然义薄云天什么的都是无聊闲出来的。赵公明凭定海神珠施展遁法，直接带着黄龙真人与李长寿抵达了海神庙的后院。李长寿去前殿取来了几颗流影宝珠，将那童子言行展示了一遍。赵公明顿时就破口大骂：这位燃灯副教主几个意思？竟开口就让你们本体现身？莫不是想替那些遇害你性命之人找好把子吧？走，咱们去玉虚宫找他理论理论。走。老哥别急，老哥别急，我料定燃灯副教主定会前来问罪，稍后只需要老哥与黄龙前辈躲在暗中，各自拿一颗流影球，将我与他言说的话语尽数记下来。如此，若是事情闹大，我也有理可说，免得被这位副教主扣几顶不尊师长的帽子。稍后若无事，也就当此事并未发生，弟子也不想与这般前辈高人交恶啊。黄龙真人闻言含笑点头，目中带着几分赞赏。道友心胸何其宽广矣。不过是冤家宜解不宜结罢了。当下赵公明催起定海神珠，与黄龙真人隐于后堂角落，两位大佬各自拿着李长寿给的流影宝珠，从此时就开始记下此地之景。与此同时，兜率宫中那棵大树下，玄都大法师斜躺在树干上，面前悬浮着一团云雾，其上清晰地显露着海神教后堂的画面。看这拍摄角度，应该是借那太极图的虚影在暗中观察。当大法师看到赵公明和黄龙真人前来，听到李长寿所说之法，也是抚掌笑了几声，好整以暇，静待后事。李长寿在后堂坐了大概半个时辰，一朵白云自西北方向飘来，其上坐着一位被金光包裹着的老者。老者身旁跪坐着那个此前来喊人的童子。这老者远看还以为是清瘦老者，近看却是方正脸型，倒也算是奇特。他穿着棕色道袍，坐在白云之上，双手揣在宽袖中，
肩头漂浮着一盏青铜灯盏，眼皮半睁，浓眉颇长，又有双抓鬓、大垂耳。动静之间自有宝相威严，道运流转，自成高人风范。李长寿对燃灯道人的认知其实并不算多，只知燃灯道人是封神大劫中添油加醋的一把好手，与来路不明的陆压道军一唱一和，就把封神劫难越搞越大。而后封神大劫还未完结，燃灯又把自己名号中的道人二字拿了，加上了古佛的后缀，带着几名阐教12金仙叛出了道门。但是对燃灯的具体根脚、修为神通，李长寿都未曾听闻过。李长寿站起身来，这一次主动飞到了后堂院落的上方，这般细节也是藏了算计。你就是海神？燃灯道人带着童子驾云而来，刚到海神庙后院上方，便神情冷淡地道了句。李长寿略微点头，对着燃灯道人甩了甩拂尘，淡然道：我得天庭诰命，玉帝册封，巡查四海，主掌海事，自然就是海神。燃灯道人眼底露出了少许厉色，言道：好一个玉帝册封，天庭诰命，怪不得如此目中无人，连我阐教也不放在眼中。李长寿听燃灯一开口，就知道对方是一个老生灵了，只是轻描淡写的2句话，直接就把问题拉到了大教的高度，把不遵他命上纲上线到轻视阐教。好在李长寿早有准备，警惕性拉满，此刻直接跳出了对方的话语节奏，一甩拂尘，皱眉道：道友来势汹汹，到了我海神教便是一句你就是海神，又直接问责贫道不遵阐教，这该如何说起？道友可曾自报家门？可否让贫道知晓贫道是如何不遵的阐教？燃灯身旁跪坐的童子立刻高声喊道：睁眼看看，这是我家老爷！李长寿眉头紧皱，骂道：你这来路不明的童子，此前来我海神庙中嚣张跋扈，惹是生非，还胆大包天，说是奉了那位德高望重的阐教副教主之命，让我本体现身外出。哼，分明就是前来诱我外出，意图害我性命。怎的？你被我喝退走了，还不甘心，又拉了一位不知从哪儿招来的妖魔，要冒充阐教燃灯前辈亲临，你以为我会信吗？那童子眼睛一瞪，你！燃灯道人刚要开口，李长寿又指着童子继续喝骂，嘴力前开，如连珠炮般。就这，还想冒充那位仙风道骨、品格清高、和蔼可亲的阐教燃灯副教主？呵呵，你可知那燃灯副教主可是远古时的先天生灵，天道未全他已生，如今欲须称德行，我道门之中能跟燃灯副教主相比的屈指可数矣。你瞧瞧你找的这老道，与你便是那一丘之貉，看似忠善，目露奸诈，寡廉鲜耻，为老不尊，道貌岸然，后生反骨，充其量不过是一大耳贼矣。连玉清大道之道运都模仿不来，还敢冒充是那位阐教之副教主？可笑，荒谬之极！哎呀，痛快了！李长寿的这一番喝骂，直接抓住了对方少许话语逻辑上的漏洞，直骂得那燃灯道人面色阴沉如水，那道童小脸涨红，话不成声。黄龙真人一阵哭笑不得，赵大爷忍笑直掐大腿，兜率宫后院那个男人直接笑翻了宝身。有一说一，李长寿也没有见过燃灯道人，此前有所交集，不过是上次燃灯忽悠了黄龙真人，黄龙真人跑过来问自己是不是在算计龙族。此时先认定是这个童子在搞鬼，用燃灯道人可是世外高人，不可能这样明捧暗贬，扔出去几个圈套，看对方是否上钩，
进而也探一探这燃灯的底儿，实可谓一石好几只鸟之妙计。至于燃灯道人是否会气急出手，这是李长寿最想看到的局面了，而且保证自己的这一句指导人能够抢先一步自扬，高手过招，只在一念之间。海神，可骂够了？哼，假冒我道门高人，贫道不与你动手就算是好的了，如何能够骂够？李长寿冷笑一声，心底暗叹：哎呦呵，果然不好对付。燃灯道人也是脸皮够厚的，不是骂几句就能逼他出手的。李长寿的心中更加警惕了，就听燃灯再开口，嗓音带着几分幽冷：贫道修行如此多岁月，还是第一次被人这般辱骂。念你不识贫道，贫道不予怪罪。海神，你且听好，贫道便是玉虚宫中副教主燃灯。哦，李长寿点点头，按惯例问了一句：有何凭证？凭？燃灯道人差点就破口开喷，此时却又忍住了。肩上的青铜灯盏绽放出璀璨流光，将安水城的天空都染成了彩虹之色。燃灯道：如何？李长寿皱眉，眼底有些慌乱，问道：莫非道友真是那玉虚宫座上客圆觉洞内老仙翁？哼，莫非我这琉璃盏还……我不信。李长寿一阵摇头，洪荒法宝多不胜数，有几个类似的也算是正常。休要胡搅蛮缠，道友莫非心虚了？其实要我说，道友的道境也不低，为何非要假冒旁人在洪荒行走呢？这若是被燃灯前辈知晓了，岂非对道友出手？贫道就是燃灯。真的吗？我不信。你